我算发现了，我跟你说，车里面就是得装点那种硅胶的玩意儿。你就比如说这个证件盒吧，我之前这个东西放在证件盒里面，每次开车这种乱晃乱叫的啊，给我烦的呀，我还以为车坏了呢。结果啊，我那天把这个东西拿出来之后，一点声响都没了。你这咋想的？你搞个这种植绒的，你为啥不搞个硅胶的呢？你不搞，我自己给我自己安排一个。看这小硅胶垫吧，它都是跟这一块相契合的，直接这样往里面一塞，是不是？我再放点什么小东西，它也不会这样乱叫。哎呦，这样开车起来就安静的多了，这样才符合一个豪华车嘛。用硅胶的一个好处就是它防刮了，是不是？你这样刮，它也不带有刮痕的。第二个，它可以存水，就是说你可以直接脏了，直接拿出来用水洗，它就跟崭新的一样。它这个用的吧，都是这种环保硅胶的，而且你看套上去也不影响你这个证件盒的一个正常使用。这个小东西真不赖啊！我给各位车友们放到左下角喽。